今天介绍一下颜色工具栏的使用。我们切换到颜色工具栏，第一项直方图，这个图显示了当前图片的颜色分布范围。我们可以看到蓝、红、绿、蓝三个色调的曲线分布。中间这个灰色它是代表整个的亮度分布。基本特征，这是 Capture One 一项比较有意思的功能。我们可以通过它显示所有，让给当前图片赋予一些其他相机的色彩模式。比如我们现在可以给它赋予它一个徕卡相机的颜色，徕卡 M240，这是现在最新的一个徕卡 M 的相机，通用模式。我们看一下跟末日模式的区别，产生一些变化。我们再试一个其他的，宾得的 K1 通用。也是有一些变化的。我们返回原来的色彩模式。下面这个就是给它赋予曲线的这个平滑范围，我们看一下不同的效果。额外阴影这个不大明显，高对比度，标准模式跟这个 Auto 模式是一样的，然后线性响应，好，白平衡模式下，我们可以调节照片的色温。我们看模式，它这里边预设了几个色温模式，我们用自动。日光、阴影、阴天、点雾灯、荧光、闪光，可以看到每个模式颜色都是不一样的。我们也可以手动指定白平衡，比如点取这个，然后在图片上认为是白色的位置点一下，这就手动设置了白平衡。这边有个辐射模式，它是为辐射设置白平衡。我们看一下，用这张图片试一下，也是点击这个吸管，选取辐射。这里是选取目标辐射的颜色，效果还是有很大区别的。但是我通常不使用这个模式调节辐射，因为它这个对于辐射的变化感觉不符合我的要求。好，返回刚才那张图片，颜色平衡，在这里我们可以分别设置阴影、中间调和高光的颜色及亮度。我们调节看一下效果。阴影，可以看到这个部分的阴影发生了变化，颜色，然后增加亮度。
双击返回，中间调，高光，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工具调节出自己需要的效果，非常的好用。最下面黑白工具，点击采用黑白，它给了我们一张黑白的图片，然后点击这里可以调节各个区域的亮度，这是对应原图片的红色区域、黄色区域、绿色区域。用这个工具可以调节出非常好的黑白效果。关闭，分裂色调。这个工具把高光和阴影分开，让高光和阴影呈现不同的颜色。我们看一下，我们把高光设置成蓝色，高光的位置都以蓝色显现。我们把阴影的位置设成红色，阴影的位置以红色展现。我们改变一下，看一下阴影效果。颜色编辑器，这个也是一个非常有用的工具，它可以单独改变图片某一个颜色区域的色调、饱和度和亮度。红色区域、紫色区域，我们看一下效果。饱和度、亮度，绿色区域。我们可以点击这个选项，让当前选定的颜色以彩色显示出来，其他的颜色则显示为黑白，方便我们查看当前编辑的颜色范围。现在是红色。拖动这里可以增加或减少选取的颜色范围。饱和度，点击查看效果，我们把红色完全去除了，非常有用的工具。还原为默认，点击这里。进阶模式允许我们手动制定选取的范围，用这个工具点击选取花蕊的黄色，拉大调节范围。我们也可以点击这里查看当前影响的范围。我们只选择红色、黄色的花蕊部分。绿色减少一些。我们单独调节，看一下效果。
我们再试一下红色的范围，降到最低。范围，单独降低它的饱和度，增加饱和度。好，肤色，我们打开一张有肤色的照片，还是刚才那张。这个工具比白平衡那个工具，白平衡的肤色工具更好用。我们也是在肤色上点击一下，调节饱和度、色调，还可以平滑色调，用抓手工具放大照片。100%模式，我们看一下平滑的效果。这是色调的平滑，饱和度平滑，亮度平滑。再缩小一下，亮度的平滑，饱和度的平滑，色调的平滑。点击这里也能看到选取的范围。好，我们这里看一下选取范围。默认，谢谢观赏。